友现身屏东家东，了解石斑鱼养殖产业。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很关心外销情况。他们都已经不回，你有什么办法？我跟议长讲哦，我有办法协助你们建立对话的管道哦，因为我本人是两岸企业家峰会的副理事长。渔民苏先生郭董当场承诺，政府做不到的他来做，愿意用自己的人脉帮渔民建立沟通管道，牵线做生意。面对产业问题，郭董霸气回应，但听到独立参选侯友宜这几个关键字，回应便这样。我们今天是看到在演说，谢谢。郭董有可能跟侯市长再碰面吗？大家小心哦，等一下媒体朋友后面有。小心会不会去看母鸡呀？前一晚，郭台铭在脸书以“明月照大江，壮志在我心”为题抛文，被问到壮志是不是有所意涵，郭董笑而不答，却动作频频。这次他到屏东参访，陪在身边的是国民党籍的屏东县议长九点论，不免让外界对他的下一步多了点解读与想象。其实郭台铭看完石斑后和周典论一起离开，中间一个多小时的空档安排了不公开行程，接着才现身东龙宫。这中间是否有重要拜会，是否和未来的动向有关，都令外界很好奇。华视新闻孙维娟、荣浩北 SNG 小组屏东报道。嗨，我是庄宇杰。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